第三个问题，那么江绵恒的处境究竟如何，是吧？我觉得江绵恒现在已经处于被抓的前夕，就是被抓这一点是确定无疑的。这里边也有4个非常重要的症状。第一个就是江绵恒的死党连续被抓，这里面就包括原来的副市长艾宝俊，是吧？金融商徐翔，还有中国电信董事长常小兵，以及呢这个金盾工程负责人马晓东等等，是吧？这个说明这些死党，江绵恒的这些死党被抓，说明江绵恒本身迟早自身难保，是吧？他也是这个岌岌可危，是吧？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我觉得4月25号，中纪委、中组部还有政法委，是吧？发了一个命令，就是大概对1500个离退的中共高官以及他们的家属限制他们出境，限期他们要上交他们的财产还有这个国籍等各方面的资料。这里面江家父子的名字就在这个名单上，这个说明就是要针对江家，针对江泽民来做这个事情的，是吧？对他发出了一种警告，是吧？不准他出境，要瓮中捉鳖，是吧？这是第二点。第三点，今年这个5月14号，中纪委正式约谈了江绵恒。正式约谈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我已经掌握了你的所有的罪证，我叫你交代，是吧？这个也就是说要抓捕你，让你这个进这个警闭室，这个前兆就是前一步的这个做法啊，这是第3个征兆。第4个征兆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科技创新这个3合1会议，这个以后中科院有78个院士联名写信给习近平，要求就是解除网络封锁，是吧？提高科技这个信息，是吧？能够提高科技的水平，是吧？这个就是针对江家父子当初搞的金盾工程、搞的网络防火墙等这些封锁网络的措施，是吧？这个就是针对江泽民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个4个征兆说明江绵恒这杆在上海代表江泽民的旗帜马上就要倒了，是吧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大家可以想，是吧？总而言之，韩正和江泽民这2个风向标都说明什么？上海滩，习近平对上海滩的总攻就要开始了，公开抓捕江泽民已经指日可待。那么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对至今仍然在维护江派利益、替江派说话这些人来说，是吧？要赶紧的跳下这个贼船，是吧？要赶紧做出正确的选择，因为时间真的已经不多了。好，这次节目就到这儿，下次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收看。